story 啊 ，story 呢这个字对同学来讲应该是很熟啊。他以前呢我们在国中的时候学过呢 ，story 的意思呢是故事，但在这边呢它除了故事之外呢，它还我们学到一个新的意思，一样的是名词，是个可数名词，我们中文呢翻成楼层。来我们看英文解释，什么叫 story 呢 ？A floor in the building， 那这个 floor 就是一层楼的楼层，就叫做 floor， 地板也叫 floor。所以呢，在一栋建筑物里面的一个楼层，那我们英文呢可以叫做 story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第一个例句 ：The businessman made big money and bought a 10-story office building downtown。啊 ，The businessman 这位商人 made big money， 就是 made a lot of money 的意思 ，and bought， 而且呢，他买了一个什么呢？买了一栋 10-story。好 ，10-story 指的就是十层楼高的办公大楼 office building， 在什么地方呢 ？Downtown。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字呢，它的字的本身跟例句本身都比较简单啊，那这个字呢就是 story 当作名词楼层。